开始战斗。喜欢我视频的小伙伴呢，可以点击下方的订阅来订阅一下巨人优酷附件。当然，屏幕左侧的二维码也可以通往巨人优酷子频道。进入之后，你会收到最新的视频信息动态了。那么，同时也是感谢超级五秒所提供的精彩战局，英雄投稿箱已经写在屏幕左下方了。想投稿的小伙伴呢，只需要将你五项文件以及适当战地图一并打包发送给你就可以了。那么，有想一起交流作战经验小伙伴，可以加入英雄的战地交流群，群号就在投稿箱上方。此外，每晚8点英雄会在大王 TV 开启直播，欢迎小伙伴们前来支持哦。好了啊，那么让我们聊回场地啊。首先啊，来看一下我们家北卡的配置啊。这个北卡用的是一个史蒂文西格尔的舰长啊，大家应该已经可以听到专属的舰长语音了。那么可惜这个舰长他是只有12个技能点啊，那也是非常丧心病狂的，没有点任何的防空技能，只上了一个防空叉，可以看到只有6公里的防空圈，但是隐蔽是点满的，并且点出了多一口大宝剑那个监察者技能以及转炮和切弹，外加一个孤注一掷啊，也就是说我们残血的时候输出能力能更加恐怖一点。好啊，那可以看到我们北卡带的是战斗机啊，好吧啊，那没有点任何防空的北卡，但是上了一个防空叉的时候，对于7级航母来说啊，也可以说对塞班来说啊，塞班想投你也并不是那么好投的，稍微绕一绕啊，基本上对面的塞班飞机就该掉个一两架了，那总共只有3架的鱼雷机啊，掉个一两架，那只剩下1架，其实是不怎么好杀我们。好的，已经看到了对面航母的飞机啊，两组战斗机并没有制空权，可以看到对面三班只有3架的啊，但是我们家飞龙啊，看一眼飞龙啊，半斤八两差不多，咱们家飞龙也没有带那个制空权。好，第一轮甩给对面的天成啊，北卡2.0的 Sigma 值看起来是非常的舒服啊。这里野军再重申一下 Sigma 值的概念啊，Sigma 值不是等同于你的散布啊，大家在战舰的纸面数据上看到的那个散布值只是你的炮弹啊最偏的那颗炮弹能偏到什么地方去啊，是这个概念。那么 Sigma 值呢，是你在打出去的所有炮弹那个上下以及水平的随机散布好不好啊，就要看这个 Sigma 值啊。当然在这台游戏里面是不显示的，大家可以记一下北卡的 Sigma 值是，如果 A 君没记错的话，应该是8级战舰里面唯一的 2.0 啊。好，可以看到这个炮弹是非常的集中啊，但是北卡的散布啊，最大散布值和那个叫啥来着啊，阿拉巴马啊，最大散布值和阿拉巴马是一样的啊，只是 Sigma 值要比阿拉巴马高 0.2 那么在这里经常开阿拉巴马的运营就可以很明显的感觉出来啊，看这一轮炮弹啊，基本上是一个呈一字形散布出去的，但是由于墨西哥的那些我们没能够出多少发啊，这里敌军的飞机一直在点亮我们啊，并且的话这里对面的肖尔斯再加阿尔及利亚这两艘船对于我们的清洗能力还是不错的，所以先稍微往后避一避。好，这个新墨西哥貌似是要转向，直接一轮甩出来，哎，大家可以看到这一轮炮弹是一个完整的平面啊，我们看一下这一轮能中多少发，好的漂亮，5发直接15000啊，新墨西哥啊直接给打尿了，疼，非常的疼。好，这里直接选择转向拖刀，因为对面的战力明显要比我们强啊，肖尔斯加阿尔及利亚，然后乔治武士啊，并且对面的塞班也是跟在他们后面的。好啊，对面的肖尔斯貌似是要转向啊，但是我们的北卡瞄的是对面的天成，哎，有机会哦，有没有核心啊？高了一点点，散发过山。好，没有涂装的乔治武士直接一轮甩出。乔治武士略微内切，这轮炮弹可能是砸在炮塔上，哎，果然跳弹一发，然后击穿一发，但是伤害只有1300，那一发半伤是砸在炮塔上了。
进山之前我们还来得及再给他来一轮啊。那么我们的贝卡没有开炮啊，其实这轮炮弹可以甩啊，没有问题。对面的话是天神加乔治武士，然后爱丁堡配合肖尔斯直接从这一路往下冲，我们这里的战力格奈森脑乔五，然后再加上我们这艘北卡，但是是格奈森脑的血量不足，乔五的话对于对面的巡洋舰没有办法造成决定性的杀伤力，那这就比较尴尬了，并且对面的塞班鱼雷机仍然在不断的支援一二线。好，这里甩一轮对面的肖尔斯，肖尔斯扭得比较不错啊，我们看一下能不能沾一发啊，没机会了啊。可以看到鹰战32毫米的甲板也是非常的蛋疼啊，现在一会儿时间啊，咱们家的乔五就已经被洗得只剩下6000血了啊。那格奈森脑也是被点了一把火啊，这应该是被中间的阿尔及利亚给点的。那这边的话可以说是要我们一个人对阵对面的三人，离我们最近的彭萨克拉是在13公里之外啊。好的，乔五直接牺牲，己方的格奈森脑，哎呀，要再死一艘，我不着急，我们先撸一轮对面的乔五。哎，8发命中，直接31000啊，丧心病狂。这也是因为对面乔五32毫米甲板啊，在这个距离上面我们的炮弹上去对于它的侧甲和甲板都是通穿的。好，格兰森脑的话这一轮上去应该是直接 GG 啊，纵使既然它是科德大宝剑，那应该还能再顶个一两轮。那么趁机啊，我们甩肖尔斯一轮。哎，有没有机会？哎，差一点点。好的，格兰森岛这一波冲锋也是帮我们点亮了对面塞班。塞班有点小慌，不过敌军的天成及时补掉了格兰森岛对面的塞班灭点。现在首要目标就是摁死对面的肖尔斯了。在他的情形之下，我们想要对敌方的战列舰进行有效的输出是比较烦的，这会一直会袭我们。哎，船头核心有没有？哎，没有核心，但是灌出了一发半伤。己方的飞龙战斗输出编队赶来支援，对面的塞班战斗机貌似并没有注意到这里，应该还有机会。现在的话是对面三个人啊，乔五加天神加肖尔斯。其实如果他们每人切一轮 HE 的话，我们的北卡会死得很快。但是貌似对面的乔五和天神还没有反应过来，依然在使用 AP 弹打我们啊，只有肖尔斯是拿 HE 在袭我们的。好的，三发半伤，但是有一发应该是砸在了炮塔上啊，伤害并不是怎么可观。好，艾珍堡也调船出来，现在总共有5艘船是在集合我们的，对面的塞班鱼雷舰是起出来了。好，现在首要目标解决肖尔斯啊，这个是肯定的。好，点射一轮，我们看一下，哎，好像有机会哦。哎呀，跳弹，一发过船，尴尬。可以吼大宝剑，这个血量的话是要稍微抬一抬，毕竟对面的4艘船在集合我们，外加上对面塞班的鱼雷机对我们图谋不轨啊，可以看到是鱼雷机是不停的在我们旁边盘旋啊。但是由于我们不是7.2公里防空圈啊，所以他现在好像觉得我们已经察觉到我们是一枚防空的北卡了。不管，我们再继续甩对面的肖尔斯。好的，漂亮，一发半伤直接带走。对面的乔五冲的比较前面，再甩他一轮，尾炮还有。好，可以看到32毫米的甲板就是这么容易穿啊，没错，对面的乔五是直接被我们穿了一发半伤。那么我们的北卡现在是直接选择了以前大转向，趁着对面的天神全炮塔其实还没能转过来，直接将自己的车身甩完。这里等气射，不着急。好，可以看到我们的炮弹砸对面乔五的伤害非常的可观啊，这一轮上去直接就是8000伤，这也是鹰战的悲哀啊，全通式32毫米甲板就是这样。然而乔五他的356炮砸我们是肯定穿不了的天神的话砸到我们的38毫米甲板也是容易跳弹。好，乔五甩侧甲直接一轮，
再一发半杀，还差一轮，再来连发，再走，还有呢。好，敌军的塞班为了报复对面的天龙对于他的点亮，是直接选择了去撕天龙，而没有选择投我们这座北卡。那么这样的话，就给他们家的天臣啊、太自信了，是不是？觉得天臣肯定能摁掉我们，最起码也能撞掉，对不对？嗯，好吧啊。那么我们来看一下结果如何。对面唐门摁死我们的北祭，我们的 C 点是打得难舍难分啊，那哈肯定是没有传能城主所来帮我们了。好。天城的核心军是比较难出的，我们只能对着他的侧甲乱甩，同时将机头对准天城，为了防止他穿出我们的核心啊。虽然说美战的核心军下沉过，但是啊，这个局上面天城的一轮上来还是有可能穿出我们核心的。好的，两艘船开始内切，玩躲猫猫了，哎。好啊，这个角度对面的天城对于我们来说是完全没办法啊。他打我们的全部跳弹，两轮五发直接去掉了天城五千血，但是有几发是打在了天城炮塔上。好，八级战力的史诗级对决啊，侧翼的话在骑我们的是对面的爱丁堡啊，由于不是 HE 我们还是能再扛一扛的。哦，腾腾腾腾，但是天城这一轮并没有出我们核心啊，这就是决定性的胜利了。来，再来一轮七千血，还有两千，前炮塔还有二号炮塔没有开火，转过来一轮这样的了，再见。剩下一口大宝剑还有24秒就装填完成，我们不要将侧甲甩给对面的爱丁堡，然后啊起出自家的，等会起出自家战斗机。这一组鱼雷的话，我们看看四辆防空并没有受到多大损害，还有136的外圈，这组鱼雷我们只要船头对着它应该是没有任何问题。好的，给力的中间防空是直接将对面的鱼雷机头弹前全部打下啊。那这一把的胜局已稳啊，并且的话我们的存活率也已经得到保障，得到了一口大宝剑的续命，然后甩一轮对敌军的塞班啊，非常完美的一条平行线啊。看一下啊，打高了一点点，如果再往下瞄一点，这塞班就直接被秒了。好的，起出战斗机，对面的塞班还有一组鱼雷，敌军的爱丁堡已经是没有烟了。好，再来一轮，散步依然不是很乐观，我们看一下，就依旧是两发过船，已经和爱丁堡撞衫了，好机会，来，我们已经看到了对面三班的鱼雷机，大家注意小地图，所以我们的北卡起出了自己战斗。好的，爱丁堡一发核心，直接14000。那么在敌军没有战斗机掩护的情况下，他的一但塞班的一组鱼雷想要刷死我们是不可能的，因为我们现在北卡是12000的血量，对面塞班的鱼雷机在咬住投弹之前肯定是会被我们打下一架的，并且的话战斗机咬住对面的塞班鱼雷是会散射，所以最多就吃一颗。好，敌军的塞班在犹豫啊，那这一组鱼雷机是投不下来了，直接 GG 啊。好的啊，4700的血量，伤害可以啊。对面塞班的投弹技术明显是新手范啊，绕着自己家北卡转，我们只要不要将自己的正侧甲甩给对面鱼雷机，对面的塞班就很尴尬，下不了雷啊。这组鱼雷机又是被我们的战斗机给咬上了，好的，再次被我们防空打下。OK， 敌军的爱丁堡又是拉了一坨烟，我们的血量剩余9200啊，但是没有关系，下一口大宝剑再次冷却完成。续命。好啊，那么此时对面的塞班已经是完全摁不掉我们了啊，他的两组鱼雷机除非他两组鱼雷机一起来，然后一波刷下我们吃个四颗才能有可能秒杀。好，几军爱丁堡再次亮点，我们请到第一人视角看一下。爱丁堡好像要选择满速外切，但是同时换走了我们家的彭萨克拉。15.1公里，由于我们的北卡隐蔽比较好，这次是不会亮的。好的啊，抓到爱丁堡外切的一个小动作啊，直接甩出一轮，哎，嗅到了核心的香气，来，这样的，
哎呀，司法过船啊！爱丁堡及时止住了，小伙子可以啊，收住手了啊，没有切满啊，切满这爱丁堡就死了啊，也许他是完全没有看到我们啊，只是他想要转过自己的炮塔打后面的爱当而已。好吧，那既然他不打算转向，那么我们就直接对着他体头甩一轮就好了。来，六千九，非常的疼啊。好，超级大宝剑开始奶了，但是只能奶一口，奶到了15000的血量。好，再来一轮啊！这个距离上面，艾莲宝是必死无疑了啊！来，核心，再来了。好，那么已经是拿下本场比赛第四个人头，21万的伤害。我们看一下有没有机会带走对面赛办啊？拿下第5个人头呢？啊，对面的天神和伊丽莎白好像，伊丽莎白女王好像不怎么答应啊。好，那么本期视频到这里也就接近尾声了，也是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喽，拜拜！来看一下最后一轮。哎呀，被天神收掉了，可惜。